你知道打呼有可能会伤身体吗？贾巴龟，你好，我是李承翰医师，我是小欢赖品欢医师。今天呢，我们要跟大家讨论打呼这个主题哦。那打呼这件事情呢，其实很多人都以为好像打呼就是睡得好，但事实上，打呼这件事情呢，背后隐藏着很多危险的东西哦。那其中一部分呢，也跟我们牙科相关，所以今天我们邀请到我们赖医师一起来讨论这个问题。根据研究显示，平均每3个人就有1个人会打呼，你觉得呢？我觉得真的很多特别像我是很浅眠的人啊，跟别人一起睡觉都会被吵醒。特别在像大学里面不同寝室都会有遇到，一定有人在打呼。尤其像你啊，也是在胖的时候特别会打呼。所以这是为什么我们这次要请赖医师一起来讨论这个题目。除了他本身对睡眠有一点研究之外呢，同时他也是我的枕边人。我们2个一起来跟大家聊聊打呼的一些事情。所以到底为什么我们会打呼呢？其实打呼就是当我们在睡觉的时候，我们的气管狭窄，所以风经过的时候它过不太去，有点像是我们在吹喇叭的时候会吹出那种噗噗噗的那种声音，这个就是打呼的来源。那为什么只有睡觉的时候会打呼，醒着的时候不会呢？因为在睡觉的时候我们躺着的时候，我们全身肌肉放松，舌头跟着就往后掉。睡觉的时候呢，放松的除了我们的舌头之外，我们的气管里面其实有一个肌肉是可以让我们的呼吸道保持畅通的，它也放松了。所以首先气管变小了，舌头又往后掉了，整个呼吸道就完全塞住了。那这样听起来是每个人都会打呼吗？首先我直接跟大家讲最容易打呼的3个特征。第一，胖。肥胖的人呢，那个胖其实不是单纯往外胖而已，它其实往里面也会胖。所以我们有一个研究告诉我们，在脖子的脖围啊，你量一圈，超过40公分的人，打呼的几率会大幅上升，这是一个危险因子。第二个，男性。因为男性呢，其实他会有一些不良的嗜好，尤其是抽烟跟喝酒。抽烟的话，第一对你的气管有伤害；喝酒呢，则是会让你在睡觉的时候肌肉放松的更彻底。所以我们刚刚讲的舌头后缩、气管塌陷的状况会更严重。所以第2个就是男性。第3点呢，就是年纪，通常大于50岁的人比较容易有打呼的状况，也是一样的原因，因为肌肉的张力、松紧度已经没有那么好了。所以总结来讲，最常见会打呼的就是肥胖的中年男性。所以只有肥胖的人会打呼吗？好像很多瘦子也有打呼啊。你讲到重点了，很多人都不知道，其实完全相反的人也有可能打呼的哦。另外一个容易打呼的族群呢，就是下巴比较小、瓜子脸的人。通常这种人呢，他们的下颚发育不足，所以舌头呢就被关在一个很小的下巴里面，呼吸道就很容易受到阻塞。通常这种人会伴随着另外一个习惯，叫做口呼吸。那口呼吸的意思呢，就是我们都不用鼻子呼吸，这样用嘴巴这样呼吸，尤其是在你睡觉的时候，会养成口呼吸这个习惯呢，其实很大一部分都是因为年轻的时候、小朋友的时候有鼻子过敏的状况，因为鼻子不通，只能够用嘴巴呼气。因为用嘴巴呼气呢，所以我们的舌头就没有办法顶住我们的上颚，我们的上颚就会越来越狭窄，那我们的下颚放不进去，也就会造成下颚的退缩，下巴就会长得比较不好。所以这个就是口呼吸的小下巴的人，也是一个容易打呼的一个族群。我如果会打呼，是不是要庆幸自己头比较小啊？你不会打呼。那你觉得我平常如果有打呼的话，对你造成了怎样的影响？像我本身是比较浅眠的人啦，所以你打呼的时候，我就可能经常会被你吵醒，然后就会想要像这样子去移动一下你的头，所以彼此就有很大的睡眠的压力。然后其实我们就会变成是分房睡这样。那因为我们感情是不错啦，是没有影响到我们的感情。谢谢。但是可能一般夫妻久而久之就会有一点隔阂了吧。这也是来看我打鼾门诊的病人啊，都是2个人来，然后通常都是太太拖着先生来。那的确，我相信打呼这件事情对枕边人来讲是一个很大的痛苦，或是跟你住同一个寝室的人一样，也是有这样子的痛苦。但是其实对打呼的这个人本身就完全没事吗？我相信你打呼的时候，你应该也觉得说，我睡得很好，早上起来都没有问题，甚至你会觉得说，我晚上超好睡。先提醒你，晚上超好睡这件事情呢，是代表其实你是睡眠不够的。通常在5分钟内入睡呢，这是不正常的。我这个地方就跟大家聊一下，到底打呼这件事情对打呼本人有怎样的影响。刚才记得打呼其实是在睡眠的时候，我们的呼吸道塌陷，所以也就是我们在整个睡觉的过程中，我们的氧气是很不够的，我们的睡眠品质会很差。睡眠品质差呢，有的时候你还会在过程中一直醒来，因为你打呼的时候你气也不够，身体必须要把你叫醒，你才可以有更多的氧气的供入。所以简单讲，你整个睡觉的过程中你是一直醒过来的。所以有打呼的人，通常他们就会有个状况，他们每天白天一定要睡午觉，整天没有精神，很累。那其实刚刚你讲到一个重点，
打呼的人因为呼吸不足被叫醒之外，其实你每次推我都有起来，所以我们的睡眠呢，就是从头到尾一直被中断，所以就是这个是一个打呼一个很大的问题，就是睡眠不足。对啊，所以我觉得如果夫妻双方发现对方有打呼的话，一起去治疗，会对双方的睡眠品质都有很大帮助。其实除了睡眠品质这件事情，我们要讲另外一件事情。打呼其实对我们的身体健康也有影响哦。我们刚刚讲的都是你还有呼吸的状况下，打呼在更严重的情况下，你会发现有的时候打呼停下来，完全没声音，10秒钟之后喘一大口气，这个代表他刚刚那10分钟是连呼吸都没有办法了。这个我们一般叫做睡眠呼吸中止症，这是打呼暗示着一个很大的问题。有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人，他们会有常见的几个症状，一个就是白天偏头痛，还有一个更严重的问题就是它可能会导致我们的糖尿病、高血压、心血管疾病发生率大幅上升，尤其是心肌梗塞，它可以提高高达23倍的心肌梗塞的几率。你可以试想一下，我们就闭气10秒钟，你现在感觉你的胸部怎样？心跳上升，这个就是睡眠呼吸中止人每天晚上他们发生的状况，也就是他们睡心跳就会跳起来，睡就会跳起来，所以为什么心肌梗塞发生的几率会大幅提升，这是一个很大的原因，也是一个很危险的因素。有一个研究告诉我们，只要治疗了打呼的这个症状，你的寿命可以增加10到15年这么长。那另外呢，就是你可能也同时会有磨牙的状况。为什么磨牙跟打呼有关？这个就是一个很大的题目了，之后我们再另外录个影片来讲这件事情。所以听完刚刚打呼的这些问题呢，我们这边先提供给大家一些关于打呼你可以先处理的一些小方法。首先就是减重。事实上，我们刚刚有提到，你体内的脂肪啊会把你的呼吸道阻塞。那只要你的体内的脂肪开始下降之后，你呼吸道就有可能会被打开了。就我自己的经验，其实我之前从87公斤减到69公斤的时候呢，就已经没有打呼的状况了。再来另外一个方式呢，就是睡前不要喝酒，这我们刚刚提过了。很多人以为睡前喝酒会让睡眠睡得更好，那事实上它只会增加你打呼的几率，让你整个晚上都没有办法好好的睡觉。第三个呢，我们可以改变我们的睡姿，还记得吗？我们刚刚讲打呼就是我们仰躺的时候舌头往后掉，所以只要当你侧躺的时候，舌头就比较不会挡住你的呼吸道了。所以这也是为什么每天睡觉的时候会想要把我的头推到一边，我就不会打呼了，对吧？所以这是一个方法。那另外一个方法就是你可以去买市面上的一些止鼾枕，它的用法是它会帮你的脖子垫得很高，所以你的头就会比较就是往后仰。往后仰的时候呢，我们呼吸道就会比较畅通，这也是一个方式。所以刚刚提到了几个方法给你做参考。那在影片的最后呢，其实我们要再郑重的跟大家提醒这件事情，就是睡眠呼吸中止症跟打呼之间的关系。睡眠呼吸中止症是需要治疗的。如果你有打呼的状况呢，我会建议你去做睡眠检测，它会很明显的告诉你是单纯打呼还是你有这个睡眠呼吸中止症。而我们牙医师呢，也会帮大家做所谓叫止鼾器，这就是一个睡眠呼吸中止症的一个治疗方法，或者是医师呢，他们也会提供你一个叫正压呼吸器的治疗仪器。那关于这些东西，如果你们想要知道更多的话，我们会再录个影片跟你讨论这个东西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内容，谢谢你的收看，希望对你有帮助。如果还有什么想知道的，留言在下面，我来帮你解答。我觉得你昨天好像也有打呼有吗？没有吧，我最近还蛮瘦的啊。最近就胖回来啦。还是你干脆做个止鼾器啊。